是渔场的渔网已经有点被破坏。来看看边大溪这边会有什么东西。在修网了。可以看看哦，来两个灯牌哦，哎呀放牌哦，哎呀你们放牌吗？你们放牌吗？你们放牌吗？你先说给妹子说吧，你被污染卖回去，哎那公爹开玩笑反套一下，杀了干嘛？
刀骨嘛，白叶刀骨我都不想吃。麻它，而且豆腐更惨，它的汤都吸到里面去。要这两公斤1200，1100。然后汤高丽菜，然后我在这里要来写哦。来要什么？看看吗？小虾，看看。介意食虾啊，虾啊，海鲜鱼蛋虾嘛，真好食啊。很大只哦，那我去找个点吧。不在意，你要多少？你要称斤的还是一盒？一盒100，四盒300，还是要公斤？公斤500块，太生吃。今天要你吃够，我袂给你骗人来。你们不要了，蛮晒的。给他煮，你们你都来生吃，有煎、能穿、能干、煎东西的。他现在还可以生吃。可以，明天就不要。明天你吃干来。喜欢吃梅干，快买哦。看有喜欢什么吗？都可以看看哦。你加鱼来200块，后面给200。石斑鱼还宝鱼。梅干现吃可以。梅干要吃不？给两块，快买啊。还要需要什么鱼？恰章、水当当、马头鱼、亚马、红马、白马。好，谢谢。红鱼一盘100块。红鱼。红鱼一盘这个。你爸喜欢？100块而已。100块。好，芹菜、豆瓣酱、少蒜苗，3杯都可以。还要什么都可以吃吃看啊。马头鱼要吗？先摸下面的100，白带一卷，你有100，上个250，好不好看？现摸下人哦。等一下哦，好，好不好？要全部200的，我帮你打。这个等一下，全部200的，这个300对。啊，不用那你来是比较小，让它干煎了啊，你就是付它工程就是了。冬天嘞，小米炒饭哦。他家炒饭哦，那炒饭会炒好。而且红烧。要300来，要300嘛来。要拿300，切干麦咯，哎，一百八个，两百二个。还记得这是什么吗？哎呀，行啊，以前一把刀跟鸡巴是啊。来要吗？加全部200块哦。啊，刀跟加全部200块。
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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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一块，你看外边炒的啥？哇，金针吧。金针啊。它那个叫什么？这样，这样，这种阳光，这几块是吧？哇，他妈真是漂亮！干嘛白毛？